啊，冰冰，你没事吧？啊，脚崴了一下，今天真倒霉。哦，小心一点，小心一点。我也来帮你捡。冰冰，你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这个路怎么这么差的，人没事就好。今天谢谢你们了。没事，我们都是好朋友，我先走了。美丽，一会儿来我家吃饭吧。不用了，我等我还有事呢。那你自己骑慢一点，小心一点啊。嗯，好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嗯，小心点啊。花谢花开，春去秋来。哎，这手机还挺新的。哎，密码也没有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。哇，这手机真好，玩得这么顺畅。肥妞，你在家呀？是啊，今天没出去。冰冰，你看我新买的手机怎么样？你这是苹果13嘛？你今天在家不上班，还能用新手机，好羡慕呀！没有啦，这又要不要多少钱的？今天谢谢你啊，这是我在街上买的姜炒米，带点给你尝尝。这么客气干嘛了？来，那到我家里坐一下。不了，我还要去一下美丽家，下次再来坐吧，肥妞。啊，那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我手机怎么不见了？我在家里呢，我在哪？我手机。媳妇，你不急不忙干嘛呢？婆婆，我新买的手机不见了，你有没有看到我的手机啊？什么？刚买的手机你就弄丢了？我刚出去的时候我就坐在这里，我还好像打了一个电话的呢，怎么就不见了呢？那你刚才都去哪里了呀？我就去了后山。哦，冰冰掉了快递，我帮他一起捡。会不会是掉在那里了？走，那我们一起过去看看。行行行，有可能掉在那里了。怎么就不见了呢？去看看。就在这条路上。在哪里掉的刚才？好像刚刚就是在这一片，就是在这一条路上。哦，冰冰好像就在这里睡倒的。没有啊，没有啊，怎么就没有呢？哎，什么？婆婆，是不是住哪里去了？怎么没有啊？是不是被别人捡走了？那怎么办呀？还能有怎么办呀？丢都丢了。我刚买的手机都还没有用呢，怎么就丢了？密码都没来得及设呢。哎呀，我明明就在这里丢的呀，怎么也丢了呢？走吧走吧，大不了等会叫阿婆再给你买一个。阿婆知道了要骂死我啦。丢了又丢了又怎么办呢？哎呦，婆婆，你说怎么就不见了？阿冰说美丽，你们干嘛去了？刚才我去你家，你们都不在家。哦，冰冰，阿宝新给我买的手机被我弄丢了，我刚刚去找手机了。啊？你丢哪里了？要不我帮你一起找啊？估计是找不到了，该找的地方我们刚刚都去找过了。我新买的手机，我连密码都没来得及设呢，这下要被别人捡走了，肯定找不回来了。新手机？肥妞刚刚也买了个新手机。肥妞？他今年都没上班呢，哪里来的钱买新手机啊？对呀，他之前那个手机不是刚买没多久吗？怎么又买手机了？那我不知道了，刚才我还看他很高兴的在那里玩新手机嘞。哦，肥妞那个新手机它是什么颜色的？是蓝色的吗？是苹果手机不？是苹果13，蓝色的。哦，我想起来了，我刚刚帮你捡快递的时候，肥妞也在，是不是被他捡走了？婆婆，我去找他去。儿媳妇，你别着急，要是真被他捡走了，你没有证据，他也不会承认的。那怎么办呀？你们过来，我跟你们说。那行，那就这么说定了。那我现在先去饭店吧。冰冰，那这个事情就麻烦你了。
没事的，我现在就去找肥妞。嗯，好。美丽，我们来啦。啊，你们来了，赶紧坐下吃饭吧。美丽啊，今天谢谢你跟肥妞了。没事，冰冰，都是小事情，不用客气的。那我们赶紧吃饭。我手机怎么不见了？婆婆，你打个电话我看看。好好好，那我现在打一个。美丽，这原来是你的手机啊！我早上在路边捡的。是我的，肥妞，那真的是太谢谢你了，幸亏被你捡到了。嘿嘿，美丽，是你运气好，被我捡到了。如果被别人捡到了，你就拿不回来了。是啊，肥妞，还好是被你捡到了。肥妞，今天真的是谢谢你了。来来来，大家吃菜，快吃菜，来，吃菜。哎呀，我忘记了，我家里还有点事啊，我先走了。肥妞，吃完饭再走嘛，也不差这一会儿呀。没事的，我先有点事，我先走了啊。来来来，我们吃，我们吃。哎呀，美丽，你怎么摔倒了？你急急忙忙去哪里啊？走路要小心点。哎呀，我公公住院了，我婆婆让我送点汤去，还好汤没洒。你没事吧？啊，我没事，问题不大。那今天就多谢你了，冰冰啊。没事就好，你赶紧去医院，你婆婆应该等着急了。嗯，我现在就去啊。哇，这么多钱呀、啊！又给我买好多衣服和化妆品了，哇，爱死你了！哎，冰冰，你捡到钱了，这么高兴？是啊，这你哪只眼睛看见我捡到钱了？这是我自己的钱。哼，你自己钱干嘛这么紧张？儿媳妇，你怎么才来呀？我还以为你干嘛去了呢。不过我刚刚来的时候太着急了，不小心摔了一跤。我煲汤煲的又久了一点，所以来晚了。怎么就摔了呢？你没有摔到哪里呀？要不要找医生来看一看呢？没事，婆婆，我就腿擦伤了一点皮，问题不大，没关系的。哎呀，你们年轻人啊，总是忙忙躁躁的，以后走路要小心一点。没事的，婆婆，我下次会小心的。钱带来了吗？你公公等着交钱做手术呢。啊，我带来了。怎么了？哎，我明明放在口袋里的呀，我钱怎么不见了呢？我出门的时候我就装在这个口袋里的呀，我记得。会不会摔倒的时候把钱掉了呀？哦，可能是。那婆婆，你先在这里等我一下，我先回去找找。哎，等一下，你一天到晚忙忙躁躁的，我不放心，跟你一起去。那公公一个人在这里没事吧？没事的，他刚刚吃了饭，现在睡着了，就等着明天做手术了。走。哦，那好吧，那好吧。我刚刚就是在这里摔了一跤的呀。怎么没有呢，婆婆？急死人了！怎么没有啊？花谢花开，春去秋来，我怕等不到你的爱。又是雪花飘落的季节。哪里去了？在这里走的呀，你是在这里的呀，怎么没有呢？我刚刚就是在这一块摔倒的呀，怎么会没有呢？这可怎么办呀？我刚刚就是在这里摔倒的，好像怎么就没有了呢？哎，这个不是冰冰的项链吗？你摔倒的时候冰冰也在吗？嗯，他还过来扶我了呢。难道是冰冰捡走了吗？儿媳妇，你在这里等我，我去找他。
姑姑，阿平婶，你们俩在这里找什么呢？阿丹，我把我公公的住院费给弄丢了。住院费啊？儿媳妇，你在这里等我，我现在就去找他。婆婆，算了，你现在去找他，他也不会承认的。要不你先回去吧，钱的事情我来想办法。哎，那我不管了，那我先去医院了。嗯，那你先去医院吧。你放心，等一下我会把钱送过去的，你就不用管了。丁丁，你等一下。怎么了，美丽？那你看一下这个项链是你的吗？啊？这真是我的项链，谢谢你啊，美丽，你怎么还没有去医院啊？哎呀，我钱掉了，我找了好久都没找到，我再回去想想办法先。冰冰，你把项链放好了，别又丢了啊。哎，美丽，你公公的住院费找到了吗？还没有呢，我再想想办法吧。这个人呐，要讲良心，就算人家捡了钱也不会告诉你的。这个人啊，什么时候都要诚实善良。哎，哎，美丽，等一下。啊，冰冰怎么啦？美丽啊，我在路上捡了一沓钱，你看看是不是你的？哦，这还真是我的呢，谢谢你啊，冰冰。这钱我还用头绳绑着的呢。美丽，那你赶紧去医院吧。嗯，我这就去啊，那你慢点啊。